老板娘，小蛋糕多少钱啊？一块。啊，一块啊。哎，今天我生日，妈妈就给了我5毛。哎，算了，你给我拿个假一卖吧。拿，给你们。来，等一下吧。吹动少女。嗯，照顾你啊。老板娘，我能不能再给个闺女啊？这边。吹动少年的心，给5毛，春天的花开，秋天的风，以及冬天的洛阳。忧郁的青春，年少的我，曾经无知地这么想。老板娘，快来份螺丝。好的。就要踏上成长的旅程，就到这个路口，你就不要送我的快回首。轻轻敲醒沉睡的心灵，慢慢张开。老板娘，给我拿一包魔法师啊。看好了。给。世界是否依然孤独地转个不停，春风不解风情。姐姐，我想吹动少年的心。老板娘，再给我拿个冰袋。自己拿。随季风干凉。
抬头寻找天空的翅膀。中50，50，中！哎呀，又没中！老板娘，有没有其他的奖可以抽啊？别的，有，今天刚到的多多乐，来一把。黑板上老师的粉笔，哇，在拼命叽叽喳喳写个不停，等待着下课，等待着放学，等待游戏的童年。挑战吹泡泡谁吹的最大，奖励一包一级手抖。老板娘，我来试一下，对吧？你不怕上网里，愿一生中普通快乐也可以。老板娘，我的最大，赶紧给我拿盆，手不头在这儿，自己拿吧。吃完一包手扶桃，奖励一包二级手扶桃，我肯定能吃完。高山美景阑珊在脚边，一盏欢笑声盖掩普通那一面。你也好，你也好，每天找到新发现。让这风吹一吹，我成功了，赶紧给我拿一包二级手扶桃，赶紧自己拿吧。走，老板娘，老板娘，给我拿一包带奖的瓜子，在那儿自己拿吧。哎，奖呢？在这儿。这，哎，老板娘，再来一包，我看看。再拿一包吧。再来一包，再来一包，再来一包！哎，老板娘又中了一包，这也没有了，要不你换个其他的？那你给我拿个臭干的吧，那你自己拿吧。和四郎和魔鬼党，到谁谁想到那？妈，我得感冒了，只要在身上找着夏天。好不体面啊！你说过只要我拿了奖状，咱家的零食肯定吃了。只有那蝴蝶停在上面。黑板上老师的粉笔还在拼命叽叽喳喳写个不停。等待着下课，等待着放学，等待游戏的童年。老板娘，给我拿包西瓜籽，自己拿。老板娘，再给我拿个果丹皮，还是自己拿。风儿吹起朵朵浪花，太阳抬头笑。